so baseball gloves and baseball equipment to the players of the United States. 那目前卡斯蒂他自己有一个棒球学院，然后目前就是说他有在教一些小朋友打棒球，然后还有在卖一些棒球用品的部分。是的，那所以呢，等于是还在进行一个做育英才啦，教导我们这些这个小朋友在这个非常重要的工作。那这边呢，来我们的来交给我们的杨助理，你给我们分享一下现在的情况好吗？你好，好，小助理，哎，昔はすごく、台湾の人たちにお世話になって、また久しぶりに呼んでいただきましてありがとうございます。谢谢。好，没有啦，其实我们就是杨经理的目前呢是在我们这个德岛的来担任我们这个现在之前去年是总教练啊，那今年转任球探的工作。我不会日文啊，但是我知道他现在做什么，那这边的可以跟大家分享一下。那我们请两位能跟我们简单分享一下。那不管怎么样，现在战况怎么样，就是希望全队上下，然后都可以团结，然后一条心，我们由我们老鸟去带领我们菜鸟，球技还场，我们一定可以把事情做好，希望完美的结局。耶，掌声鼓励一下。まあ、台湾は暑いですね。一年間頑張って、戦ってもらえればいいと思います。加油加油。好了，其实也希望我们加油。那当然，其实我想一个球队最重要的战力呢，就是我们不管的老中青三代呢，其实大家只要呢结合在一起呢，我想就会发挥最大的力量。